过年一定要蒸枣花馍，寓意新的一年红红火火，生活工作蒸蒸日上，幸福甜蜜的像花儿一样。准备面粉300克，酵母3克，170克的温水揉成面团，下成面剂。把面搓成细长条，3条为一组，中间放大枣煨过来，像视频中这样放好。中间用筷子夹一下，再把封口捏严，用切面刀压出纹路，做成花叶。视频都看到这儿了，喜欢的朋友一定要记得双击收藏一下。再准备一个圆形面片，像视频中这样做成一朵小花。做好之后放在中间，当做花心儿，最后放半颗大枣。请发至2倍大，凉水上锅，水开计时蒸12分钟，焖1分钟即可。这样做出来的枣花馍非常的漂亮，香甜可口，寓意美好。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团团圆圆，幸福美满。